这是30岁的奥内拉穆蒂，这是21岁的安吉拉·林德沃，这2位女星到底谁才是你的菜呢？首先，我们来对比下颜值。安吉拉·林德沃被称为狐狸系女星的鼻祖，年轻时她是金发碧眼的人间小狐仙，蓬松卷发下若隐若现的饱满唇峰，就像沾了蜜糖的樱桃甜玉交织，并将整张脸的野性与精致都平衡得恰到好处。而奥内拉穆蒂的颜值则被称为猫系美学的教科书，深邃淡蓝色的眼眸雾气氤氲，眼波流转又如波斯猫般的神秘，仿佛能一眼看穿人心。接下来再来对比身材，奥内拉穆蒂年轻时如小巧玲珑的金丝猫，成熟后却又变成增添了一道雍容华贵的缅因猫。话说这么精彩的画面，真想驱车到现场看看，所以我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特斯拉，才花了9万9。瓜子有上万台不同配置的奔驰、宝马、特斯拉，比线下店选择多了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还能送上门试开3天，要是有旧车也能放瓜子高价拍卖。总之买卖二手车，瓜子就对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安吉拉·林德沃。1.81米的逆天身高和黄金比例的身材曲线，再搭配这修长紧实的双腿，也让她成为了顶级维密超模的活体广告。